开箱折盖工自封箱马舵流水线，开箱机自动开箱成型封底，人工放产品，自动折盖一字封箱。小编机进行4角封箱，全程仅需1人即可完成操作，为企业节省人工成本。机器人马舵机吸取纸箱自动马舵，采用吸盘式夹具，抓取方便，经济实惠，定位更精准，也可为客户产品定制家具，免费设计方案，1对1指导，上门调试安装。肖卡特期待与您的合作。